2月2号博公生在台南市，虽然没有客家庄，但是呢客家人很多，我们就借这个机会跟大埔福德祠来合作，邀请所有的市民乡亲包括客家人来为伯公庆生。那庆生的祭典呢非常客家，包括祭祀的贡品有盘花，然后有红板，那祭祀的礼仪呢完全用客家话来祭祀，那以及周边也会有八音乐团，客家八音乐团的演奏，所以整个仪式流程都是浓浓的客家的仪式。那欢迎各位乡亲朋友来这里体验，用客家的仪式来为伯公庆生。华语叫做福德正神啊，客家话就叫八公啊，他没有叫土地公，也没有叫福德正神，就叫直接叫八公。那我们大埔这边的居民，还有一些闽南乡亲，也会把土地公叫做背公啊，所以其实呢称呼不一样，但是指的都是土地公哈，其实是一样的。那称呼伯，为什么称呼伯公？因为他是最基础的、最基本的守护我们土地、守护我们人民健康的一个很重要的神，而他。他呢，他的位阶就像我们自己家里头的大家长一样，很亲切，所以呢就叫伯公。